国父纪念馆是承载了不同世代的记忆，见证数十年艺术繁华，也是很多盛大典礼的首选之地。那近期呢，要迎来了这个内部整修哦，为了活用空间，特别举办一场跨时空对话的创意征件活动，让民众用创意的方式表达对国父纪念馆的回忆与期待。纪念馆自1972年落成，陪伴台湾人走过半个世纪的岁月，让许多市民留下难忘回忆。因为我自己对国父纪念馆有很深刻的情感，从我们小时候开始有国父纪念馆的时候呢，我们在这边看了很多很多的表演。那对很多人来讲，国父纪念馆是记忆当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为了活用空间，也让民众能够分享回忆，纪念馆整修修馆期间举办了跨时空对话创意征件活动，民众以各种创意的方式来分享自己对纪念馆的回忆。想表达是在这里生活长大的人们都有过都过什么样子的生活，然后有什么样子的回忆。因为其实这部动画里面有80-90%以上的画面都是有真实照片可以对应的，都是我自己的回忆。我们觉得公共艺术产生必须要全民参与，所以我们的指导老师们就提议说，我们是不是来办一个活动，让全民共同说出提出对国父纪念馆不同的想法。同一个地方，不同世代有着独特的回忆，透过跨时空对话创意征件活动，促进人们参与到公共艺术的创作，也让民众认识到国父纪念馆的多元面貌。大爱新闻谷雅琴、邓英中台北报道。